清蒸食欲嫌烦恼，六朝五霸三分七国，东征西讨，忽略金安在，空气中教许百年已老，唐朝汉室秦公赵元明明见高，故知了连国人消散我黄河北岸的山西芮城县永乐镇，是道教八仙之一吕洞宾的故乡。全真道创教祖师王重阳尊他为师。元代全真道兴盛于世，全真门徒追根溯源，便将吕洞宾的故居创建为道观永乐宫。今天它是我国现存最大、保存最为完整的道观之一，与陕西重阳宫、北京白云观并称为全真道三大祖庭。王重阳生于北宋末年，他说自己的传道恩师是吕洞宾，这种说法让人无法信服。一个唐末的高人如何能够跨越时空传道给他呢？先觉者的痛苦是常人无法理解的。王重阳的乡贤张载，北宋官学大儒，曾说：为天地立心，为生民立命，为往圣继绝学，为万世开太平。张载的四位学说也是经过一段时间才被人接受。王重阳传道之初所受的挫折，正如张载创建官学一样，都要忍受内心的悲凉与孤寂。王重阳在关中无法实现自己的传道大业，他远行山东半岛，收下了全真七子。他的言语从此不再是风言风语，而成为了一个大觉悟者的智慧结晶。在全真道的宗族谱系中，王重阳将钟离权、吕洞宾、刘海禅都纳入其中。王重阳在《寥寥歌》中说：汉正阳西为帝祖，
腾纯阳兮作诗赋，燕国海禅是书主，终南重阳兮弟子聚，伪弟子便皈依，侍奉三师何圣基。他建立的这个宗族谱系得到了弟子们的认可。王重阳的大弟子马丹阳说，过重阳梦纯阳，若起心香李正阳，三师助我阳。吕洞宾是何许人？为何王重阳要追奉他呢？台湾学者南怀瑾在中国道教发展史略中说，晚唐以后有吕纯阳真人，虎字崛起于道教之间，卓然特立，历宋元明清千余年而至现代，即如太上老君的傅亚，自元朝以来又被尊封为福佑帝君，其声望之隆震撼中外，可谓唐代新兴道教的革命神仙。淑妃张道陵、寇谦之、葛洪、陶弘景等先知所及。看来王重阳正是看中了吕洞宾的革命性，他要接续吕洞宾的余脉，完成中国新道教的创建大业。宇宙界的阴阳运动啊，时时在变化过程中间，宇宙之间的事物随着宇宙的自然的阴阳运动也时时在变化，道教也是人家社会的一种事物，随着阴阳的运动也在变化，道教的思想产生在黄龙，将近现在有5000多年的历史，老子降生以后将近现在是2500多年，到了隋唐之际，道教有一个进化。它是有什么贡献？原来道教的修炼都叫丹定派，就是练外丹。但是由在隋唐之际而发展到由外丹的一种理论而练内丹。啊，这就是贡献。所以人生任何东西都是具备的，何必要与外缘而去炼丹啊？你看，在历代的皇帝都想长生，都是炼外丹，还吃短命的还多。这说明是在隋唐之际的吕洞宾啊，对国家的贡献，人的贡献就是由外丹啊转向内丹，本身的内身的锻炼，这是个很科学的东西，这就是贡献。吕洞宾生于唐贞元14年，卒年不详。他身长5尺2寸，席顶华阳巾，身衣黄白衫，髻衣皂底，壮类张子房，20不娶。早年的吕洞宾汲汲于功名，却屡次落榜。会昌年间，46岁的吕洞宾到长安参加进士考试，他在长安九寺遇到了得道高人钟离权，两人把酒言欢之后，吕洞宾忽然困倦，他倒头睡去，一阵黄粱美梦醒来，他忽然明白富贵妻女皆为空相，幻途亦不足恋，人生乃一大梦。所谓黄粱犹未熟，一梦到华胥。这个钟离权曾是后汉的一位将军，明代以后成为道教八仙之一，他度化吕洞宾并传授剑术，吕洞宾随后开始在终南山隐修，但功名之心却未死。咸通3年，吕洞宾第3次参加进士考试，终于中了进士甲科，但他已是64岁的老人，他先后在五峰、
庐山、浔阳等地做县令，后来终于对仕途心灰意冷，遂弃官从道。吕洞宾在《城中离云房诗》中写道：“生在儒家遇太平，玄英重志不依清，谁能世上争名利，尘世玉皇归上清。”他结茅于终南山等处潜心学道，后来又遍游蓬莱、武昌、武当山、华山、长安、洛阳等地，施医治病，惩恶扬善，行侠布道，逐渐演化成为一个家喻户晓的神仙人物。任继宇主编的《中国道教史》中说，唐末五代的社会动乱给修道之人的队伍中又增添了两类人，其中一类就是仕途无望归隐山林，从道教中寻找寄托的人，另有一类专修道教之方术的人，以求在乱世中或生存自保，或救助贫弱。这类人虽然并不一定都是读书人，但也同时借道教以度乱世。唐末五代所出现的这两类追求道教的人物，可以找到一个把两类人物融于一身，而又对后来道教发展影响最大的人物来作为代表。这个人物就是后来被传为神仙的吕洞宾。道教关于吕洞宾的传说很多，说他遇到苦竹先生，学到高奔上圣之法；遇到太素真君，学到太玄日月之法；遇到火龙真人，学到天遁剑法；在长安遇到钟离权，经过十世，学到金丹太乙之功。《宋史·陈抟传》说，关西一人吕洞宾有剑术，年百余岁，步履清洁，顷刻数百里，数来团斋中。后世传说他能飞剑取人头，惩处恶人，说他有渡人之心而人不识，说他为人医病救度穷人。精于道教的各类方术，人们把各种神仙传说都附会到他身上，使他成为道教中无所不能的神仙人物。宋代吕洞宾的信仰就形成了，明代以后他被道俗信众共同奉为八仙之一，并且最为著名。他在自咏中说：“朝辞百月暮三伏，袖幽青蛇胆气粗，三入岳阳人不识，朗吟飞过洞庭湖。”在唐末，吕洞宾以一个儒雅的剑客形象出现在世人面前。他说：“背上匣中三尺剑，为天且是不平人。”诗中的侠气与豪情让人为之一振。他论及剑法说：“剑有道剑、法剑之别，道剑出入无形，杀奸以去神散之法；法剑世俗共睹，致人以记忆。”吕洞宾精通剑术以除恶，所以后世道观为他塑像时，都是一副身背宝剑的剑客模样。后世门徒还将他传世的剑术称为纯阳剑法。吕洞宾身负宝剑云游四方，有时甚至以剑为笔题诗作赋。他在剑诗中说：“欲整锋芒感丹劳，凌晨开匣玉龙豪，手中气概冰三尺，石上精神蛇一条。”为何练剑术？吕洞宾说：“剑术第一断色欲，
第二断贪嗔，第三断烦恼。吕祖德的建树很高，在这个道家里有建仙派，建仙派在建仙派一面就是尊吕祖为师，为祖师，啊，所以吕祖德要说建仙派吧，也算是开派的一个祖师。前真教啊，那尊奉吕祖啊，就证明了前真教，它有一种这个跟与民间宗教啊，它有一种这个很密切的联系，啊，是支起民间信仰的这个属长。来这个容纳到自己这个本门教派之中，这也是前真教后来得以发展壮大的一个元素因素之一吧，对吧？那这我们知道，这后面这个吕祖啊，经过这个由于前真教里面得到尊封尊崇，被封为五祖，所以他后面呢，在这个后半段中国社会的后千年里面，他的影响持续的上升。我们知道，这个中国历史上每一个朝代，它都有自己的这个历史复国神。从道家来讲，都是复国神。大家众所大家都知道，这个唐代是把太上老君，就老子，作为这个复国神，对吧？那这个明代大家也知道是把这个真武大帝作为复国神，对吧？那后面的直到清代啊，就是应该是这个吕洞宾了，因为从这个清代后面这个这个官府底下加封的封号来讲，那是其他的神仙就是无法比拟的。那么是什么原因致使这个吕祖的崇拜啊，还能够这个得到这个持续的这个上升呢？上至国家祭祀的层面，下至这个民间的信仰。我认为，当然一个是前真教，他把他纳入五祖系列；另外一个还有这个吕洞宾吕祖啊。他是有一种这个大乘的普度的精神，那后面这个民间崇奉吕祖啊，把他比喻为玄门中的观世音，就是道门中的观世音，可见他的这样的这个大乘普度的精神，这个是对民间社会啊是受到这个保养的，因为这个前真教在在这个明以后啊，他主要是偏向于向民间社会的发展，这时候吕祖的崇拜。就越发这个与民间的这个信仰啊相互契合，得到这个越来越大的影响。吕洞宾的日常生活，从他的诗作中也能看出端倪。闲来无事玩青山，闷极街头获丹药，起来选点黄金脉，不食人间作孽钱。他兜售丹药，以此为生。闭门清咒读书罢，扫地焚香到日不。他靠打坐读书来度日，绿酒醉眼闲日月，白瓶封定钓江湖，等闲道尽十分酒，欲兴高吟100篇。他以垂钓饮酒赋诗作书自娱。此外，他还弈棋、舞剑、抚琴，这些都是士大夫所崇尚的生活方式。再加上道教的炼丹，他寄情物外，了绝尘缘，参透了避世全生的要诀。全真道作为一个道教中的改革派，它就是在中吕这个丹道派变革的基础上的一种进一步的发展。那么中吕的这个金丹派的它的变革表现在哪些方面呢？为什么他们要对传统道教进行变革？因为传统道教所追求的基本上他们以两种方式分成一两，也因此呢而分成两派。一个呢就是丹顶派，
一个呢是福禄派。那么丹顶派呢，实际上就是通过烧炼外丹，然后得到长生不老之药，吃了这个丹以后呢，能获取一种长生不老或者白日升天，这样的一种追求，这个危害性是非常大的。这个外丹药所烧炼的这些，大部分都是化学药品，化学的物质，通过或者是一些金属，叫铅啦、汞啦，这些对人体都是有害的。它通过烧炼出来的这个物质，对人体也是有害的。很多人吃了以后就会丧命，所以说，你想我们以唐代为例，唐代的皇帝从唐太宗开始，一直到唐末，有很多的皇帝都是因为崇信方术，听信了这些方士的进献的这个外丹，吃了以后被毒死了，所以它的危害性非常大。那么到了唐代以后，它的危害性日益明显，所以说很少有人再来听信这个外丹的烧炼了。外丹主张用炉鼎烧炼铅、汞等矿石药物，以致长生不老的丹药。赵翼《二十二世札记》中说，唐太宗、宪宗、穆宗、敬宗、武宗、宣宗等皇帝都是服丹药中毒而死。唐代大臣杜伏威、李道古、李抱真等也是服丹药中毒而死。长生之道让人向往，但人们不愿服丹药中毒而亡。外丹的弊端暴露出来，内丹学说兴盛是避极而变的结果。福禄派呢，也是传统道教非常重要的一个派，分成很多的支派。本来名声还是不错的。这个福禄派，到了北宋末年的时候也已经声名狼藉了。所以说，丹顶派没有人再相信了，福禄派又声名狼藉了。那么道教如何发展？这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所以说，正是在这样的一个状态之下呢，这个内丹道才会兴起。那么道教呢，要想发展，就得寻求其他的途径。相对于传统道教以烧炼为主，也就是以外丹为主来说，钟离权和吕洞宾所创立的这个内丹派，就是一个具有革命性的一个道派，它是与传统的道教也是完全不同的。吕洞宾对道教的贡献，是他改丹铅与黄白之术的外丹修炼为内丹修炼，直接上承东汉时期正统道家魏伯阳的丹法为道统。他还第一次向世人披露了修道的具体方法，强调精气神的整体修炼与阴阳五行观念的结合。此外，他采纳儒家与佛家学说，以慈悲度世为成道的路径，强调以慈悲博济、忠孝仁义为道。他认为力行者定能延年益寿、修道成仙。他在劝世诗中说，一毫之善与人方便，一毫之恶劝君莫作，衣食随缘自然快乐，算是甚命问什么补，欺人是祸饶人是福。对禅图其造，这是在东汉时期是魏北阳写的。这魏北阳写的，其实这个人在我们道教称是霍龙这人，也正是魏北阳。魏北阳就是他为啥写个周易禅通学啊，他认为是人生随孝与天地同途啊，天空中有什么东西，人生上随便也是有的。所以是他是根据这个自然界的阴阳五行八卦的原理付诸于人类。所以周易禅通气，意思是阴阳变化，八卦五行在人生都有掺和起来，相提并论的东西，都是人家说的很清楚啊。丁卯、月卧、火候、财月，最后结丹，人家都说的很清楚。
钟离权与吕洞宾继承魏伯阳的内丹修炼术，即服气、存思、辟谷、静功等诸种养生术，以及中医脏腑经络学说而成，主张以自己身体为丹炉，以体内之精气为药物，运用神去烧炼，使精气神凝为圣胎，圣胎可以离开身躯而为身外之身，永世长存。钟离权、吕洞宾是内丹学说的倡导者，而且身体力行，他们以自己的百岁高寿向世人昭示了内丹修炼的成功，成为大名鼎鼎的活神仙。就是内丹方面吧，道家内丹方面，他是讲在强调道家的理论上强调是性命啊，性命两个字，强调性命双修。吕祖的像《乔家歌》里就说了，只修性不修命啊，这是修行，这是修行第一病嘛啊，只修走心，只练走心不修，但万劫阴灵难入圣啊。他就强调里边讲的是光偏重修性，光偏重修命都不行，要性命两方面都得了解啊。这道家这个内丹里边最强调的就是这两个概念。元代全真道走入鼎盛时期，吕洞宾被尊为五祖之一，成为宋金以来在道教中影响最大的人物。元太宗三年，永乐镇的吕公祠毁于大火，将吕洞宾的故居改建为与之身份相匹配的道观，成了当时全真道的一件大事。1247年，全真门徒开始兴建永乐宫，受此影响，各地也纷纷修建吕祖庙或吕祖殿，将吕洞宾作为道观主神来供奉。1325年，永乐宫三清殿壁画完工。1358年，纯阳殿壁画完工。永乐宫的施工期长达111年之久，几乎与元朝共始终。而重阳殿壁画的最后完工，则已到了明代洪武初年。永乐宫的兴建历史，可以说就是元代的道教史。今天，这持续100多年的壁画工程，让永乐宫成为中国美术史上的一个重镇。永乐宫现存的古代壁画为世界现存的古代壁画艺术宝库之一，可谓东方艺术画廊。它是世界美术史上的杰作，是元代全真道徒留下的珍贵的世界文化遗产。它是堪与欧洲文艺复兴时期意大利壁画名迹媲美，而创作时间又早200年的艺术珍品。永乐宫壁画采用传统的中国工笔重彩形式描绘而成，从风格上分为两大类：龙虎殿、三清殿，风格近似，都是使用富有装饰性的重彩勾填法。纯阳殿和重阳殿壁画多为描写富于生活气息的连环故事画，它描绘了吕洞宾和王重阳的修道成仙，是研究13、14世纪中国社会政治、思想、文化和艺术难得的实证资料。永乐宫壁画中的极品是三清殿所绘的《朝元图》，它是描绘道教天神地祇朝拜宇宙最高尊神元始天尊的情景，其场面之宏伟，人物之传神，绘画技艺之高超十分罕见，具有极大的感染力和震撼力，被称为中国至目前为止仅见的最大的一幅人物画，代表了元代壁画艺术的最高成就。它是大规模的汉宫威仪展示，是表现中国气魄、中国风范的伟大艺术。
朝原图总面积为429.56平方米，画幅平均高度4.4米，总长97米，共画神祇290尊，俗称360值日神。八位主神像身高近3米，最低的玉女也在1.9米以上，均超过了真人的高度。在400多平方米的墙面上，画家以传统的对称仪仗形式，画出了290位神祇的朝拜队伍。这支朝拜队伍以青龙、白虎星君为先锋，以32天地君为后卫，他们共同捍卫3清神像，构成一幅完整的朝元图。诸神教下祥云缭绕，背后锐气浮腾，使观者如临金阙仙宫、玄都圣境。这个神仙世界所展现的衣冠典制，把汉民族的服饰，把中国周、秦、汉、唐、宋历代的朝廷仪仗都集中地反映在壁画上，成为中国古代壁画的集大成者。壁画上使用的石青、石绿颜料，至今已有600多年的历史，却依然鲜艳夺目，光彩照人。今天的永乐宫，经过600余年的风雨，作为全真道祖庭之一，它蕴藏的元代艺术瑰宝，早已超越道教的范畴，成为当今世界不可多得的文化遗产。刘海蟾祖师有一个故事的。刘海蟾当年这个在辽啊那边是做高官的丞相啊，这个当时有一个艺人呢、垒鸾呢、把这个鸡蛋啊一门门垒起来，垒很高，哎，这说这个危险了，要倒了。这个艺人就说，他说相公啊，你比他还危险。刘海蟾祖师一言就觉悟了，挂袍封印，就悄悄地就离开了，然后去修道了。刘海蟾呢，他是这五代的燕国啊，燕国的燕相，就是做过宰相，对吧？他也是当时地位很高。那后面钟离权那些点化哈，告诉他这个你这个地位越高，名气越大，你这个危险就越大，让他这个归于道门。那他是这个应该说是。起得很高地位之后，那有本身自己的对这个对宗教有所对人生有所领悟，这样的话归道门。唐后期到五代的这段这个历史里面，他应该也是是内丹道派里面一个重要的人物，但是他的最重要的以前的教最重要的密切还是跟南宗，五祖七殿就把这个南宗跟北宗共同重逢的这个祖师啊，都合为一处，那作为这个作为本派的这个神灵来供奉，那刘海蟾是作为这个五祖，那就被纳入到这个谱系里面。在吕洞宾的身后，接续内丹学说的是道教的另一个重要人物陈抟。高寿的吕洞宾一直活到了北宋初年，他在隐居华山期间，将自己的一生所学传授给了陈抟。陈抟在华山隐居40多年，成为北宋初年闻名遐迩的隐士。他在华山石壁上刻下无极图等图示，探究生命的起源，
寻找延年益寿之方。他发明了炼养内丹的五个阶段或境界，使内丹修炼术具有了哲学色彩。陈抟以无极为宇宙本源，宇宙万物生成经历了五个过程，由上到下为：一、无极而太极；二、阴静而阳动；三、五气顺步；四、顺以生人；五、化生万物。陈抟用天人合一学说来指导炼养内丹，则需要逆以承担。这五个阶段由下而上为：一、得窍；二、炼己；三、合合；四、得药；五、脱胎还虚。朱彝尊在《太极图授术考》中说：“为环者四位，五行其中，自下而上。初一曰元聘之门，次二曰炼精化气，炼气化神；次三五行定位，五气朝元；次四阴阳配合，曰取坎离；最上曰炼气还虚，复归无极，故谓之无极图。”刻在华山石壁上的太极图，明代已经遗失，成为今日华山的一大憾事。由于陈抟对内丹教义的阐发，后世道众尊称他为陈抟老祖。陈抟的学术思想以及他对周易的研究，对宋代大儒周敦颐开创理学也产生了积极的影响。陈抟老祖呢，秉承了就是道家那个粉圆派的太上老君所创的这个道家的很传统的东西。怎么说极大呢？他老祖把那个河图洛书和西方之说先天易学融会贯通的放在一起，与大自然春生夏长秋收冬藏这么四序变化，形成了一年365天的这个24节气的这个时间，就阴阳的这种互化转化这个过程，形成了 一套 很系统的理论，或者叫太极图说。然后呢，老祖呢是在中国的文化史上开创了一个什么先河呢？就用图来解释大自然的规律的，推动了中国传统文化的发展，也推动了道统文化的发展。宋神宗这个702年，就是1069年吧，在这个期间呢，在四川有个仙人，这个刘海闪。刘海闪呢，把这个真正的金丹药火候这个真传传给了这个紫阳真人。在这个当中啊，紫阳真人把这个真传得到了以后，就据说是1075年，在这个时候就在紫阳这个对门有一个仙人洞这个庙，在这里修炼。修炼住这个物证篇，物证篇是我们道教的重要的内丹修炼的一部书。这个用的这个七言诗词组合的。张伯端在《物真篇》中说：“梦夜西华到九天，真人授我指玄篇，其中简易无多语，只是叫人稍拱谦。”张伯端是北宋时期阐发宣扬内丹学说最利的炼养之士，他结合自身的实践体验，进一步阐明了炼养内丹之法，描述了炼养内丹过程中的种种表征。张真人他著这个物证篇，这个主要的是讲的是内丹三部功。第一部功啊是炼精化气，第二一部功啊炼气化神，
第三一部功啊，连审还书，哎，啊，连审还书，这就是最高的境界。掌握的就叫自阳真人，北五祖里头自阳真人是具足清州的一家祖师，这在唐代以后的宋时候，他出现的，那是道教又发展变化。这北段的智阳丹经就写了一部物证篇。那个物证篇里头是以七字是七绝，用诗词而组成的一部丹经啊，那特别精辟。所以是他对道教的修炼功法有具体的想，这就是贡献。根据这篇《禅头记》，禅头记抽象的很，那禅头这个物证篇就具体的很。你看他禅头记讲的定罗以乾坤而作比喻，人家那个物证篇上就是先把乾坤为定气，实质就是定气，就是人生。此他无度缘来捧，就人生的缘尽或缘生而聚盈，就对流。所以汲取二我鬼皇道，把人生的缘尽或缘生都取鬼皇道归于真功，就成了丹圣台啊，那就说的太具体的。自阳真人通过人家禅修以后是修炼成果的祖师特别多。张伯端活了95岁，世人目之为活神仙。他的身世坎坷，幼年涉猎三教经书，为太学生，举进士不第，后为府吏。白玉蟾在诗中说张伯端：“元丰一造吏，三藩遭佩吏，一下物真篇，带些烟霞气。”张伯端的代表作《物真篇》是道教炼养内丹的主要著作，与号称丹经王的《周易参同契》齐名。张伯端号子阳，他曾在陕南汉江边的山洞里修道，该地因此得名子阳，这是今日陕西子阳县名称的来源。丹道这个比较明显的传播啊，这个之后啊，大概有这么一种说法啊，就说这个丹道啊是文史最高，这个东华最广。文史最高啊，就是说文史真人啊，是就是老子的学生啊，就尹喜啊，他直接从老子这里继承，说他这一派的丹道是最高，因为他直接从心性，从心入手，直接反归到先天。虽然没有什么炼精化气、炼气化神的过程，但是他的精气直接就转化了。这是大功力、大根基的人这么做的，所以我们很少有人能够直接的去实现所谓东华最广这个内丹。这也是我们说小周天、大周天，他也说是最早啊，说是从东华帝君呢、啊、传钟离权祖师。钟离权祖师传吕洞宾祖师，哎，然后啊有刘海禅、王重阳祖师，这是所谓的北五祖。南五祖呢，就是张子阳真人，然后石性林真人、雪道光真人、陈泥丸真人、白玉蟾真人。到了白玉蟾祖师的时候，传播就比较广。在白玉蟾之前，南派也是寥寥，一个祖师传十来个人都恐怕都不到。都不到，这到了白玉蟾祖师就这个事情就广大一些，传播就广一些了。然后还有北齐真了，北齐真是马丹阳，这个谭昌真、刘长生、丘处机、王玉阳、郝太谷、孙波尔祖师，他们都修内丹。所谓北五祖、南五祖啊，所谓南北丹道两派，后来就融合了。讲南北二派啊，南五祖、北五祖，就是说入手的情况啊，有一点不一样啊。有这个后世一般的说内丹北派啊，主张先练己，练己就是练心。这个南派呢，说主张先从命，先炼精化气，先从这里入手，百日筑基啊，就说有这么点区别。其实整个的过程是一样的，北派啊先练己练心，然后啊
就这个炼精化气，这个也就是南派说的筑基得药接丹啊，然后最后啊，在这个炼气化神，还丹温养，最后啊就是脱胎，这个过程一样。这个南派呢是先从这个筑基得药接丹，这个先做到这一步，也就是炼精化气这一步，然后再炼己啊，再炼心。这个不是说南派不重视炼心为开始，这个张子阳祖师啊，他在这个乌镇篇里就讲，他说若要修成九转，先需炼己痴心。他就讲过，第一啊，要想炼成九转还丹啊，第一就要炼己痴心。这全林道分成两宗，有北宗和南宗。从产生的十殿先后上来说呢，先有南宗，后才有北宗。南宗的创始人是张伯端，他是北宋的时期的人，而北宗的创始人是王重阳，他是金朝的人。我们可以看出呢，这个北宗是晚于南宗的，但是从这个南宗北宗这个名称的产生来看呢，是先有了北宗这个称呼，所以才开始有了南宗的称呼。张伯端在创立南宗的时候，当时并不称为南宗，后来因为王重阳创立了北宗，创立了全林道，全林道思想呢和张伯端所传承的这一系的这个丹道思想呢有差异，所以说呢，到了元末明初，人们才开始把王重阳所创立的全林道称为北宗，把这个张伯端所创立的呢称之为南宗，所以才有全林道分成南宗北宗之说。但是不管是南宗还是北宗，他们都有一个源头，这个源头呢就是中旅金丹道。全真教的这个祖师哈，相当于我是五祖七真哈。这个五祖七真呢，是这个全真教，他这个是这个宗祖谱系里面非常重要的这个开始啊，就是仅仅是在像你在记载，在收集全真的这个全真教的收集的记载。那后面呢，也影响到全真派的这个公观的这个建筑，比如像我们看到这个现在很多的全真教公观都有这个五祖殿，五祖殿就供奉的全真教的这个五祖，还有这个所谓的七真堂，七真堂就供奉的这个全真七子。中国道教啊，从古以来有两大派。一个是妇孺派，后来发展出就是天师道、正义道，还有一派是丹顶派。丹顶派前期的代表人物是葛洪，魏晋南北朝时期的葛洪，他主要就是讲肉体长生，主要是练外丹。道教这个丹顶派啊，到了唐宋以后就开始有转变。一直到晋元之际，出现了这个重阳祖师，开创了全真道，是早期的丹顶派的一个重大的一个创新。后来这个全真道呢，就成为中国道教后期的一个主流的教派，一直影响到全国，影响非常大。这个在教育创新上，它不再追求肉体长生，而追求就精神的解脱，精神的解脱，这是这个全真道的一个特点，它要求你反问自己的真性，要发掘自己的道性，不是靠吃药，不是靠这个炼丹的，这个服食金丹，不是靠这个。而强调着身体的内部精气神，利用自己身体内部的精气神呢，来炼养内丹，所以全真两个字是重阳祖师提出来的，从这以后才开始有的，那么一直到现在仍然是我们国家的道教的主流。
тістің ар жағын ой бір терен сой сүйреткен жібек арқан кел қоңыр тай ай ай ағаштың ботағын ой қонып алып сайрайды таңылдандай қара торғай Oh, my God.